电瓶车车把转不动，或者转起来非常吃力，又或者是转的时候咯吱咯吱作响，这种问题相信大家都遇到过。这台老车呢又出毛病了，今天继续来修它。这个就是车把下面的压力轴承坏掉了，维修呢也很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换一个新的质量好一点的轴承就可以了。今天我来带娃，让老爹帮忙维修。维修这个其实并不难，这个压力轴承好一点的几十块，差一点的10来块。它主要的麻烦的地方就在于拆卸，非常的麻烦。这个是上半部分的轴承，先把这个螺丝给它去掉，下半部分把这个轮胎给拆掉，然后把这个前叉给取出来，下半部分的轴承就在这里。手上没有特别合适的工具，就找了几个撬棍什么的，把这个钢纹给它取出来。这个才用了2个周左右吧，看上面坑坑洼洼的，被压的都变形了。这一副是5块钱买的，看来真是1分钱1分货呀。耽误事儿不说，还麻烦。买了其实也没问题，就是因为我在前面挂了点重物，导致这个地方就被压成这个样子了。啊，这次就不谈便宜了，这是买的新的锥形压力轴承，这一套的纯钢的，大家猜猜这一套多少钱？这是小沙的型号，看着质量就不一样。先把下半部分给它装上，给它压到底就可以了。一定要记得多抹点这个润滑油啊，然后把这个钢纹给它盖上。下面装好就把这个前叉再给它装回去。同理呀，上面呢也给它装好就可以了，把这个车把的螺丝给它固定好，全部装回去，试一下是否灵活，左右转一下，没问题的话就算是换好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简单？碰到同样问题的小伙伴可以自己动手尝试一下。